be free.在电影《五十度灰》中饰演霸道总裁的杰米多南，在剧中脱光光秀出令女性观众为之疯狂的好身材，但其实身为模特的杰米多南早在12年前拍广告时就已经脱光过以裸体示众了。明明早就已经拍过裸体广告的杰米多南，却还在电影《五十度灰》受访时装害羞表示，拍片的时候每次要脱光裸体的感觉实在很不好受。但看看他这些早期的裸体照片，每一张的表情看起来都十分怡然自得，怎么反而越长大越对裸体的尺度感到不好意思了呢？杰米多南除了这一系列青涩的裸体照片，过去当模特时曾代言过许多品牌的他，也有不少需要展露身材的闲事照片，所以对杰米多南来说，脱衣服应该已经是件稀松平常的事了吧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